你好，扎西德勒。公元2019年2月5日是藏族藏历和汉族农历的新年，新的一年即将到来。趁着这样的喜庆的日子里，所有的烦恼和不开心都留在去年里。时间记录着你的脚步，成功肯定了你的努力。正阳想说的话，说也说不完，一串真挚的祝福。祝是组成的文字，福是运出的电波。我在这里拜年，祝你抱着平安，用着健康，揣着幸福，搂着温馨，披着快乐，牵着财运，拽着吉祥，迈入中年，度过美好的新年。新年吉祥，罗莎扎西德勒。